这样泊车也不对，请照样三万。哦，丰盛港交通调查与执法组在面子书上发文指出，交警在展开执法行动时开出罚单，包括双黄线泊车、非泊车格泊车、摩托泊在轿车泊车格等。其中把车泊在错误的方向也属于违规泊车。很多人以为这样也可以停车，但这容易导致车祸发生，